那我先介绍，我是统计2毕业的刘成宇，那另外一个是统计3的林书宇。那我们这次做的是一个视觉化的工具网站。那我们的动机其实很简单，在现在这个大数据的时代，其实我们可以从资料当中得到非常多的资讯。那其实平常大家在统计做一些小论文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用到画一些列联表，或是用一些检定方法。可是其实这些东西都没有一个视觉化的速度效率来得快，因为你从一个图其实可以看到很多东西，而且更快更简便。那我们的目的其实就是让只要有一些统计的基础的话，就可以很轻松的使用一些视觉化的工具，去从他想要了解的资料去得到一些资讯。好，我是林淑宇，然后这里是我们等等分享的目录。第一个部分是专案介绍，我们会大概介绍一下我们的网站，还有是用什么工具做出这个网站，还有稍微讲一下我们的分工表。然后第二个部分是专案历程，就是从最一开始的复习R语言到专案结束。然后第三个部分是网站内容，这边会详细的介绍我们的网站上所有的功能。然后第四个部分是网站示范，这里会分享我们的部署过程，还有会实际操作给大家看。第一个部分是专案介绍。我们的专案主题是视觉化工具网站，是一个提供使用者上传不同类型资料，然后将资料视觉化呈现于网站上，供使用者下载利用。然后我们的网站有分4个分页，第一个是资料处理，第二个是散布图，第三个是长条图，第4个是折线图。然后除了单纯的视觉化呈现之外，我们也可以让使用者客制化图的外观。然后我们使用的工具也是 RShiny。然后这是我们的分工表，主要是一个人负责2页，然后我是负责长条图跟折线图，然后陈宇是负责资料处理跟散布图。然后第二个部分是专案历程，从最一开始，我们的业师有先利用前1个月的时间，给我们一些R 语言的题目练习，然后有让我们去熟悉 RShiny， 然后从专案开始一直到专案完成，我们都是用分工合作的方式，就是刚刚有讲到的那个分工表。然后第3个部分就是网站内容，刚刚前面有讲到，我们有分4个分页，第一个分页是资料上传，第二个分页是散布图，第3个分页是长条图，跟第4个分页是折线图。然后在介绍网站内容，我们会主要分成这3个部分跟大家做介绍，然后在介绍资料处理跟3种图之前，想要先提出一些问题，就是这也是我们做这个专案有遇到的一些问题，就是第一个是如何在视觉化前处理资料，然后主要分成几个面向，就是使用者上传的答案类型跟编码都不一样，那要怎么处理，然后要怎么判断类别变数跟连续变数，然后还有变数名称的处理跟遗失值的处理。第二个问题是不同类型的资料适合哪种图表，就是以我们网站上3种图举例的话，就是想知道2变数之间的关联性就适合散布图，如果想比较多个类别变数的相对大小就适合长条图，如果是随时间变化的资料就适合折线图。然后第3个问题是如何将资料呈现于不同图表上，这边以散布图举例，就是我们有时候也会需要在散布图上同时呈现2个以上的变数，那除了 X 轴变数跟 Y 轴变数以外，其他的变数要怎么呈现在散布图上，可能就需要区分颜色或者是形状或者尺寸等等。然后接下来是网站内容，就是先简单介绍一下使用 Shiny 做出 dashboard 的一般常见的套件，就是这个 Shiny dashboard， 然后主要分成几个部分，是先使用 dashboard page 建立一个仪表板页面，然后 dashboard page 里面还包含了标题、侧边选单跟主要页面。所以使用刚刚说到那个套件之后，就会得到一个简单的仪表板页面。然后画面上也可以看到，就是刚刚说到的标题、侧边选单跟主要页面的相对位置。那我们没有使用那个套件，就是我们使用的是 BS4 Dash 这个套件。这个套件应该算是比较新一版的 Shiny Dashboard 套件，所以指令大致上都跟刚刚那个套件差不多。然后这边特别讲一下，在侧边选单下有2个指令，一个是 Skin， 就是设定侧边选单的颜色，
然后因为如果不设定的话，侧边选单的颜色跟主要页面的颜色会不一致。然后第二个是 Minified， 然后它是设定就是关闭选单时是否要留下图示，然后我们是设定 False， 就是关闭侧边选单时不要留下图示。那这边画面上就可以看到，左边这张就是没有设定那2个指令前的样子，就是会侧边选单颜色跟主要页面的颜色不一样，然后图示也会被留下来，然后右边就是有设定过后的样子。然后刚刚这边下面这个网址就是官方有提供一些关于这个套件的一些相关的文件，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那接下来就请另一位组员介绍资料上传的页面。那我现在来讲一下资料上传，因为资料上传是最重要的嘛。你要有资料，你可以进行视觉化。那左边是我们的左边这个第一首页的左边部分。那左边部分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有让使用者可以选择4种资料格式，也就是比较常见的 CSV 跟 TSV， 逗号跟 tab 去分隔的文件资料，跟 XLX 的 Excel 档跟 ODS 档。那资料编码有像是 Unix、Linux 跟 Mac 他们用的 UTF-8 跟 Windows 的 Big Five。那都可以根据使用者的资料去做选择。那我这边特别讲一下，如果使用者是 XLX， 也就是 Excel 档或是 ODS 档的话，因为这种档案它同一个档案会有不同的工作表，所以我们会出现一个这个虚 name 的东西，让使用者可以去填杂，就是可以去输入他想要在这个资料看哪一个工作表的名称。那资料上传完成功之后，右边就会有我们这个资料的预览。那我们将资料先在程式判定为是类别型资料或是连续性资料。那左边这边呢是我们的显示列数跟栏位数。显示列数指的是我们在同一个变数要显示它的前几笔资料，预设是5，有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每个变数的都是显示它前5笔。那显示栏位数是指我们每一行要有几个变数，也就是每几个变数换一行。那预设是6，也就是看到可以6个变数是一行。下一页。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这个变数清单。我们刚刚有说过，我们会将变数先做一个区别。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每一个变数它的类别可以是 sex 性别是类别，年纪是连续 ，income 跟 expense 收入跟支出是类别，那抽烟是连续。下一页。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应该就有发现到 income 跟 expense 这种东西，收入跟支出照理讲不应该会是类别。那抽烟呢，它只是1跟0，类似布林向量这样，1是有抽烟，0是没有抽烟的，那它也不应该是在连续型资料。那是什么导致这个原因？是因为我们会看到 income 跟 expense 这两个变数中，它的资料里面是有特殊符号，也就是有前置号或是有逗号的。那尤其就是因为这些特殊符号导致它被判定为字串，就会被分类为类别型资料。那抽烟的这个资料则是因为它只有1跟0，所以它只有数值型资料就被判定为连续型资料。下一页。那我们有个解决方式是，左边的这个选单其实它是可以点开的。那点开之后，我们可以根据它如果是错的，我们就可以将它更改为，也就是预设为连续，我们就可以将它换，预设为类别，我们可以将它换为连续；预设为类别，如果是错的，我们将它换成连续。那右边呢，就是我们如果将变数的类别都设定好之后，正确的样子。那可以看到 income 跟 expense 这两个变数，我们会将它的特殊符号，也就是刚刚的前置号或是逗号，都给取代掉，仅仅留下负号跟小数点。那抽烟这个资料呢，刚刚会看到它是浮点数的那种资料类型，我会将它转为字串。下一页。那在讲到我们的下一步之前，我们要先讲到我们这个变数名称的处理。在我们后面视觉化部分的时候，因为 ggplot 在指定变数名称的时候，不能用到特殊符号的，像是百分比或是一些括号或是一些空格。所以我们使用到这边有框起来，左边的这边是我们程式的一部分，左边框起来的地方是我们用的 deeper 套件的一个 rename all 这个 function， 去把它里面这些有特殊符号的变数名称，透过点去取代掉，也就是像右边我们说到这个 unemployment 括号百分比括号，再透过这函数之后，它就被取代成 unemployment 3个点。但是我们会发现，但使用者在使用上会发现，它原本是百分比的东西，它却没有显示，那使用者全员就会误会说这个资料它的单位到底是哪一种，是百分比还是不是？所以我们仍然在左边可能有点杂乱。那我们仍然在左边，我们会留下原本的变数名称，也就是原生资料的变数名称，让使用者是看到以及在后面变数选单的时候所选的都是原本的资料名称，也就是有特殊符号的变数名称。但是在背后，我们 ggplot 在画图选择上使用上都是以替代过后的变数名称作为使用，来确保它程式的运行。好，下一页。那接下来在处理完前面的变数分类之后，就是遗失值。资料大多时间都会有遗失值。那怎么去处理遗失值也是一个问题。我们这边呢，我要先讲一件事情是，由于
连续型跟类别型资料，它们区分它们的遗失值的处理方式是不同的，所以在处理遗失值之前，一定要先将变数的类别给区分做好，不能像我刚刚一样有错误。那在这边呢，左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资料，在 building area 跟 year build 这个2个比资料下来，就已经看到有遗失值了。那点开遗失值的页面呢，我们也会显示说，你的连续型跟类别型资料分别有哪些变数是有遗失值，并且它的遗失值数量是多少。以这笔来看，我们可以看到连续型的 car building area 跟 year build 都是有遗失值，并且后面有显示它们遗失值的数量。那处理方式呢是点开它的选单，我们提供了5种不同的方式给连续型变数。第一个是保留，也是保留原本的遗失值，并且或是用中位数、平均数、中位数、众数去做取代，或是删除这笔遗失值。那使用者在选择平均数、中位数、众数的时候，我们后面都会告诉使用者这个变数它的平均数、它的中位数、它的众数分别是多少，让使用者可以知道它会用什么数字去替代。那我们这边是将 building area 跟 year build 都是以中位数做替代，可以看到右边原本有遗失值的地方已经用该笔变数的中位数做替代掉了。下一页。那类别型变数由于它不像连续型变数，它有那些中位数啊、平均数可以做选择，所以我们提供一个方法是用众数，也就是该笔类别型变数当中出现最多的那一个。那一样也是有保留跟删除遗失值。下一页。那接下来讲完我们资料上传之后，我们就要讲到后面的资料视觉化。我们这是有散布图、长条图跟折线图。那这些3个图呢都有一些共同的功能，我们就一起讲，后面就不用再重复的说明。首先第一个是 loading 图示。因为我们这个是一个网页，那如果当今天使用者他使用的资料可能较庞大，或是他的设定较为复杂，在跑的15度可能就会需要较长。那我们为了避免使用者误以为我们的网页已经当掉了，所以我们会有一个 loading 图，让使用者知道这个图片是还在跑。下一页。那下一个是我们的提示说明视窗，在每个变数右边就会有个这个问号视窗。由于使用者不一定是很了解 ggplot 或是很了解资料视觉化的这个东西。有时候可能除了这些 x 轴、y 轴变数之外，还有一些像是颜色、尺寸、形状变数，他可能不知道说这个变数它意义是什么，我设定它会改变什么样的地方。那右边就有一个的提示，如果点开的话，我们就会有关于该变数选项的一些说明。下一页。接下来就是下载，我们在视觉化完，我们当然会需要将这个图片给下载下来做保存。那我们预设的档案名称呢，都会是以这个变数的这个图表的图标题作为变数档案名称。下一页。然后我们可以设定这个图片的宽跟高，并且在这边改变的时候，我们右边的图片预览也会同时的改变。下一页。那这是我们一个范例，就是下载后的图片长这个样子。下一页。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标题跟尺寸的设定，我们可以设定这个图片的图标题跟 x 轴、y 轴的标题。那我们 x 轴跟 y 轴的轴标题，我们预设会是原本你选择 x、y 轴变数的标题名称。那下面是设定图标题跟轴标题、轴标签的尺寸，也就是上面的这些文字的尺寸。那比较特别的是我们这个轴标签角度，这里资料可能比较看不出来，但大家应该在用 ggplot 画图的时候，有时候遇到一件事情，就是下面这些变数名称都文字太长，导致它重叠在一起，看不清楚哪一个是哪一个。那我们就可以将这个它的角度去改成90度，让它变成直的呈现，就不会有文字互相遮挡到的这个问题发生。下一页。那这是我们大概设定完后，更改了图标题、更改了轴标题、标签大小等等的之后的样子是长这样。下一页。接下来我们就讲到我们的散布图。那点到散布图这个页面，首先左边呢会是我们最基本的 x 轴跟 y 轴变数。那由于这个是散布图，所以我们能使用的资料仅仅是类别型变数的资料。也就是说，你在第一页选择的是类别型变数，区分为类别型变数的，才可以在这边使用。接下来呢是使用者可能会进一步想要使用到颜色变数、形状变数跟尺寸变数。先讲形状变数，由于形状变数是以不同形状去代表一个类别型变数当中的不同资料，所以它能使用的仅仅是类别型变数。因此，它这个选单点开来都会只有是类别型资料的变数。那尺寸变数则是相反，它跟 x、y 轴一样，它只能使用连续型的资料。那颜色变数比较特别。因为颜色变数它既可以用颜色的深浅去代表一个连续型变数的数值的大小，也可以用不同颜色去代表一个类别型变数当中的不同资料。所以颜色变数是有所有变数的，不会局限于类别型或连续型。下一页。那这边也是一样，刚刚所可以设定的图标题跟 x、y 轴标题。那这边呢是我们点的透明度。由于有时候这个点资料可能较密集，所以它没有办法很清楚的看到每个资料它的形状，尤其是它有设定形状的变数的时候，
它的分布情况是怎样，所以我们可以更改点的透明度，就让它显示的更清楚。下一页，那这边是更改过点透明度，如果改得更深，中间其实会比较模糊一点。下一页，这边是如果因为刚刚那些图都是把所有变数都设定完，那如果今天使用者只有设定 x、y 轴变数，他没有设定到颜色变数的话，我们在外观这个地方会多出一个自定颜色的选项。勾选出来之后，我们会有个调色盘，让使用者可以去调整他点的颜色。下一页，然后如果他今天是没有指定尺寸变数的话，我们这边会有一个尺寸点的这个选项，让使用者可以改变他的点的尺寸。尤其是今天可能图比较大，资料比较分散，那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么明显的内容，那可以改变点的大小。下一页，下一页我就给另外一个人讲。然后再来是长条图的部分，然后这是我们长条图最一开始会呈现的样子，分别介绍一下左边这4个下拉选单，前2个就是选 x 轴变数跟 y 轴变数，然后这里的 x 轴变数主要是类别型的 ，y 轴变数是连续型的。那如果使用者不会区分类别型或连续型变数的话，也不用担心他们会选错，因为刚刚在第一个分页的时候有讲到，我们有个功能是会帮使用者判断资料中的变数是类别型还是连续型的。所以会根据第一页的结果呈现在后面分页的下拉选单中。也就是说，如果我这边要选择类别型的变数的话，那下拉选单里面就只会出现类别型的变数。然后第3个下拉选单是群组变数，这里的下拉选单一样会是类别型的，但是会排除已经选到的 XO 变数。那群组变数的意思就是以 XO 变数作为分组依据，然后每一组再依据群组变数分类，然后并以不同颜色区分。像右边这张图是以英超球员的资料举例，这张图是以 XO 变数，也就是俱乐部作为分组的依据，然后每个俱乐部里面都有4种不同位置，也就是群组变数，分别是后卫、前锋、守门员跟中场。但这张图因为是进球数，所以守门员几乎都没有数据。第4个下拉选单是呈现方式，呈现方式就是可以让使用者选要以平均数呈现，还是总和，或是最大最小值，或是计数。那这张图可以看到，每个俱乐部几乎都是紫色的最多，就是中场球员的总进球数是最多的。那刚刚这张图的预设呈现方式的预设是平均数，然后可以看到图上面都是绿色的最多，也就是前锋球员的平均进球数是最多的。好，然后再来是特别讲一下计数，计数是计算 XO 变数或群组变数的个数，所以选择计数的时候 Y 轴变数不会有任何的作用。然后因为我们有群组变数，如果群组变数有选择变数的时候，会呈现所选群组变数在 XO 变数分组下各类别的个数。以这张图可以看到，所有俱乐部也都是紫色的最多，也就是每个俱乐部都是中场位置的球员人数最多。那如果群组变数没有选变数的时候，会呈现所选 XO 变数各类别的个数，就是会呈现每个俱乐部的总球员数。再来是颜色，颜色一样可以让使用者选是否要自定颜色。然后如果使用者选了自定颜色，但后来又想改回原来的颜色的话，只要取消自定颜色就可以改回原来预设的颜色。如果有选群组变数的时候，勾选自定颜色时会依据所选群组变数的类别个数动态生成颜色的选择器，就是可以看这里，就是群组变数有4个类别，这边就会生成4个。然后接下来是折线图，左边一样可以选 XO 跟 Y 轴变数，然后一样是类别型跟连续型，但折线图的 Y 轴是可以复选的。右边这张图就是选了2个Y 轴变数的样子，但这张折线图有2个问题，如果选2个以上的变数，可能会发生变数尺度相差很大的问题。如果变数尺度相差很大的话，就看不出来变数之间的关系。再来是如果没有特别设定的情况下，折线图的 XO 会依照字母顺序排序，所以这张图就是在没有任何设定的情况下，日期排序会不正确。那为了解决上面2个问题，如果尺度相差太大的话，可以勾选标准化，让尺度一致，这样也比较容易看出2个变数之间的关系。以这张图来说，失业率跟就业率会是负向的关系。
然后日期排序的部分，我们是直接用程式码判断，在选择 XOR 变数后，自动依照所选的 XOR 变数做排序，这样就可以解决日期排序不正确的问题。折线图跟长条图一样，有呈现方式的选择，就是可以同时呈现多个变数的总和平均数跟最大最小值。然后在外观的部分，折线图可以让使用者选线跟点的尺寸还有透明度。那左边这边就是让使用者可以调的地方，然后右边就是设定这些数之后的样子。待会我们也会实际操作一次给大家看。然后折线图一样也可以置顶颜色，这边会根据选择的 Y 轴变数的个数动态生成，就是你选几个 Y 轴变数就会出现几个。我这边是选了失业率跟就业率，所以它就会出现2个变数。最后一个部分是网站示范，在实际操作我们的网站前，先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是使用什么方法将我们的网站部署到网络上的。我们是使用 RStudio 连接 shinyapps.io 这个网站。旁边这张图就是按下部署的按钮后会出现的视窗，可以勾选要一起部署的档案，然后按右下的 Publish 就可以部署上去了。这边特别分享一个我们部署可能会遇到的问题，就是如果图上有中文字的话，可能会发生错误。我们只要在部署前多2个步骤，第一个就是将 Windows 的字体放在同一个资料夹一起丢上去，就是画面上红色框起来的这个。第二个是需要载入这个套件，然后加入下面这2行程式码，就可以解决中文字会出现错误的问题了。然后这个就是刚刚前面讲到的 shinyapps.io 这个网站界面，就需要创一个账号，然后这边就会出现你所有部署过的网站。然后这个文件就是官方有提供其他部署的方法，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那接下来就是实际操作我们的网站给各位看，先请另外组员看一下。好，那我们重整一下这资料。那一样进到这个页面，就是刚刚大家所看到的上传资料这个页面。那首先我们在这边地方按上传之后，我们可以将资料当中，我们先以这个作为范例。这个是一个 Excel 档，那上传之后会发现这边右边的预览资料是错误的，所以我们要在这边去进行更改。那它这边就会，因为我们的预设名称就已经是 Sheet 1，所以工作表名称是正确的，就可以显示到这个资料。那这笔资料也是刚刚我们示范的变数的分类是有错误的。那在变数这边，我们就可以去做更改，就是像这个样子。实际上更改的情况就会像这样子。那这样就是更改后正确的样式。那我换一个资料示范。那这个资料呢是一个墨尔本的房屋的一些讯息。那我们在遗失纸这边可以看到，这里就是刚刚那一笔有遗失纸示范的部分。那我们一样就是刚刚所说的，我们可以在这边去点选我们想要去进行更改，用中位数、用平均数都可以，或者我们要删除这笔遗失纸。那接下来我们就讲到我们视觉化部分。那由于我们每一个图用的资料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这边会先讲到长条图，等下才会去讲到3步图。那就是一样用刚刚那个墨尔本的房屋资料，等我一下。如果想知道不同地区的不同类型的房子的价格的话，可以使用长条图，可以看出每个地区都是 H 这个类型的最多。那这笔资料的 H 是指独栋别墅，然后 T 是联排式住宅 ，U 是复合式住宅。然后呈现方这边一样可以选择预测是平均数。那如果想知道某个地区某种类型的房子的最高价格，就可以选择最大值。这样就会显示每个地区不同类型房子的最高价格，可以看到每个地区出现最高价格的房子类型也是独栋别墅。那外观这边特别讲一下轴标题跟轴标签，旁边这个小问号会跳出提示说，如果你在改
轴标题的尺寸的话，如果有选群组变数的时候，再改轴标题的尺寸的话，会连同右侧图示的标题一起改。那轴标签也是一样，然后我就可以把这个调大，那这3个地方就会一起改，然后这边也是轴标签跟右侧的标签会一起改，然后颜色一样可以自定，因为我这边的类型有3个，所以会生成3个。然后如果就是不喜欢这个颜色了，也可以再取消掉，就可以变回原来的。然后再来是让大家看一下，用折线图呈现有日期的资料的样子。我 Y 轴这边一样选2个变数，就是就业率跟失业率。然后刚好提到，日期排序不正确的问题，因为我们直接用程式码判断说用 XO 变数的顺序做排序，所以不用选任何其他的东西，就会自动依照所选的 XO 变数做排序。然后这边就是可以勾选标准化，让那个尺度一致，这样也比较看得出来失业率跟就业率是负向关系。然后呈现方式也是一样，就不特别讲。然后外观也是，讲一下尺寸跟透明度，就是线这边我可以把它调粗，点我也可以把它调大，会变成这样。然后透明度现在预设是0.6跟0.7，那我可以把透明度调深或者是调浅。然后颜色一样也是可以自定，因为我刚刚选了2个 Y 轴变数，所以这边会生成2个。那一样就是可以选自己喜欢的颜色，不喜欢就关掉，就可以变回原来预设的颜色。那我这边补充一个，因为我们这边看到这个资料是 B5 的编码。那如果今天使用者是在这个 UTF-8选择，因为预设是 UTF-8嘛，那由于编码这个问题，大部分使用者在遇到的时候，他看不懂，他不知道，这个错误讯息是什么意思。所以我们这边会有个提示，如果读取资料发生问题的时候，我们会让使用者先尝试切换编码。如果还有问题，就可能是资料的问题，那会请使用者去检查资料。那大部分的时候发生问题就会是在编码，使用者不知道要去更改。那接下来我讲的是散布图的部分。那我用的是加拿大的二氧化碳的排放作为资料。那今天我可能想知道，引擎的大小是否会影响它，是否跟它二氧化碳排放量有关系？我们就可以将 X 轴去选择引擎的大小 ，Y 轴选择我们的二氧化碳排放，并且我想要在颜色变数用不同颜色去区分不同的燃油的种类，那就可以看到右边的图像这个样子。那我们可以将图进行放大，然后那右边呢就是刚刚所说的，它会实时的跟着放大。那这边的散布图的名称我们可以去做更改。那我先做个简单更改。我先做个简单示范就好。那上面也会同步的更改，像这里这个样子。那在更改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将这个我们想要，如果这个图片也是我们想要的样子，我们可以就将这个图片给下来。那我们开启之后，它的档名呢，在这个右上角就会是它的图标题的档名二氧化碳散布图点 PNG 这个档案。那这大概就是我们网站的一个简单的示范。PPT，谢谢大家。